豆林宪法古道，宪法游步道。这个雪豆林，这个雪山真漂亮。哇塞！哦，这个风景一等一啊！哦，怎么会有这么漂亮的？哇，这个游步道，哇，这个游步道好漂亮漂亮，赶紧走一下。哇，雪豆林，风景原生态，小众的风景区啊，都没有人来的，我就要找，找来找去找不到，今天总算找到了。哦哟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哦，太棒了！哦，这个地方太棒了，太舒服了！哦呀，